然后啊，阿吉那里今天是非常的欢喜啊，阿吉那里也是安排了真正侪这个吼真好的歌星来到这唱歌哦，过咱啊真正独见独讲的主持人呐、啊、哦，所以麦当劳大家听歌的时间，大姐点了一首切切嘞，好不好？老师，我们来安排这首轰动不停的歌切切嘞，谢谢。Thank you.